瑞宝、辉宝在室外潇洒过后，帅气的饲养员为俩小公主收拾园区，而此时的瑞宝、辉宝在室内吃的那叫一个惬意。俩姐妹只管享受生活，剩下的交给饲养员就可以了。因为室外太冷，饮水盆都被冻住了，所以瑞宝、辉宝如果在室外玩久了，也需要回家或回室内喝点水才行。辉宝这里自从回到室内后，就一直坐在一个地方吃竹子，而喝完水的瑞宝走进辉宝身后的小木屋。身在小木屋时，瑞宝、辉宝都会忘却房子后面是什么，都想着直接给其刨开，而忘了要想知道房子后面有什么，只需要走出来就可以看到了。瑞宝研究完小木屋，又走来山洞旁，探头看了看去往室外的通道门。看来瑞宝还在回味刚才在室外玩耍的感觉。瑞宝在独木桥上爬树，辉宝趴在树下那块被冰封住的岩石上。这块岩石让辉宝想起了妈妈园区的冰床，回味起了熟悉的感觉，心里泛起了一阵思念。而今天爱宝和乐宝园区的门口正式挂出了通知，暂停开放2周。这下不仅瑞宝、辉宝看不到爱宝，就连姨姨们也看不到爱宝了。